大家好，我是台中市大里区仁医中医诊所中医师许秀珍。今天要分享的是咳嗽，一直咳，一直咳，咳不停。新冠肺炎之后，咳嗽不只让病人的本身觉得很不舒服，也会被人嫌弃。通常是喉咙痒痒的，就会一直咳嗽，说话、大笑、走路、运动、上下楼梯、吹风、淋雨、吃冰、喝冷的，情绪紧张、压力、胃食道逆流，可能都会让你咳嗽，一直咳，咳不停。如果你的咳嗽是经年累月的，时不时就咳一下，咳很久都不会好，这时候你的咳嗽治疗就不是镇咳止咳这样的压制，而是要找出背后的原因是什么，还有确认你个人的体质。确认完体质之后，我们确认病因。长期咳嗽的病因就是经书里面说的形寒饮冷则伤肺。形寒是什么意思？穿衣服不够保暖，吹风淋雨，你居住工作的环境是湿冷的，你喜欢睡地板，甚至睡在1楼的地板。饮冷，饮冷就是字面上的意思，很难割舍好喝冰凉的饮料。在我们治疗咳嗽，常常有一个误区，一般人都认为感冒了要多喝热水，一口一口的热水到你的口里到喉咙，经过其实只1秒钟就来到你的胸腔跟肺，而你的肺生病了，代谢水的能力其实是下降的，又加上你的体质是寒饮，是冷带，这样你的水湿就会累积在身体里面，由清清的水变成雾雾的湿，积水成饮，饮凝成痰，你的胸腔跟你的肺就会在又黏又高又有的痰饮环境里，你的胸口就会很紧、很闷、很痛，甚至呼吸不顺畅，很难把痰咳出来，还有会心悸。很闷的胸腔没有办法上达去滋润你的喉咙，你的喉咙又干又痒又痛，你就会一直咳，咳不停。上述的咳嗽就是我们经书里面所说的支饮。支饮就是支气管有水，当你的支气管有水，你的肺也泡在水里，鼻子就是肺的门户，它就会鼻塞、打喷嚏、流鼻水、鼻涕倒流，这时候就会让你咳不停。而中医经方的治者就是驱寒、温养、和中，翻成白话文的意思就是驱除外寒，然后让肺胃的水可以流出去，这样你的咳嗽就能够停止。中医经方医学治人治因，看透底板，参透隐区，不是镇咳止咳的压制，而是驱寒，让你肺胃的水湿可以代谢出去，这样你的生活就会来到最高品质。经典经方，大道至简，活人无数。